3月7日，有媒体拍到李亚鹏陪着女友海哈惊喜现身医院做产检的画面，李亚鹏再次当爸，引发网友热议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出，当天的李亚鹏穿着浅蓝色的卫衣搭配牛仔裤，时尚又显年轻。看来再次当爸的李亚鹏也是人逢喜事精神爽，看上去年轻不少，与小女友站在一起也看不出年龄差。一旁的海哈惊喜穿着羽绒服，素颜出镜，留着齐耳短发，肚子凸起明显，整个人看起来显得有些臃肿。两人一路上非常低调，李亚鹏全程贴心陪伴，将女友照顾得非常好。做完检查后，李亚鹏便将女友送回家。从侧面看，她的肚子非常大，估计已经到了孕中期了。而且她走路时候的动作都非常小心和缓慢，看起来韵味十足。虽然孕肚明显，但她四肢依然纤细，颜值和气质依旧在线。即便是路透生图，在人群中依旧能被一眼认出。如今两人被拍到现身医院产检，女方孕肚明显，不知道李亚鹏什么时候准备官宣喜讯呢？